上面棚子刮掉了。还得找电焊吧，得找专业的人来做了这个。你甭管了，你们下去歇着吧。我感觉就得找人弄了。对，找人，找专业的弄。这不是一个人弄的活。对，找专业的。找个电焊。找电焊，焊死了，焊结实一点。嗯，那个东西还得给焊。对对。先简单的就固定一下。来，过两天来再重新找人，找专业的人焊结实。对，真是哈。怎么了？那下次回来的话能弄吗？能解释吧。就这样就看着比那冷淡了，那给那打蜡烛是吧？里边都凉快了。对，我感觉很久，今天刚才凉快多了。这人最起码可以上来了，是吧？行，过来，过来上来玩吧。嗯，走，正好。摘菜去啊！你看你惹的哟。菜大丰收了，不但大丰收了，而且老了。我看那豆角都长成棕了，都棕了，都没有人吃。是的，大家都不吃的。黄瓜，你看那黄瓜长嘞，看没有？就这一溜，这一溜都是都是都是咱从这个葱一直到最前面向日葵，全部都是我们的。啊，谁想摘谁摘，随便吃。对，你看它这西红柿都都红的，都老了，对，都老了。再去看看，走。你看这黄瓜，这黄瓜，哎呦，这黄瓜都歪了，这黄瓜都没吃。黄瓜，我老天爷，大家敢相信这是黄瓜吗？鬼鬼。我老天，弄着边。这才叫黄瓜，黄的那是黄。对，这是黄瓜，哦、这才叫黄瓜。你看看这豆角，这都死了。我老天爷，豆角都成棕了都。茄子、辣椒，葱也有点老了。葱不辣椒，辣椒可以吃。小米辣。哇塞，这番茄一串一串的，咋都没人吃哎？一次油都没弄过。你这味儿正浓。马上好吃，这来自己来一串儿。咦，我的娘哎！这掉了，掉完了咋了？这连茄子、辣椒都不用带。对，还有小米辣。小米辣，你看这辣这咦哈，西葫芦，这是西葫芦吧？对。还有西葫芦，茄子看，一颗上面挂一个，这还有冬瓜。看这菜椒，这壳不大，长得也挺多，结的挺多，嗯、是吧？拽一个辣椒，拽的黄椒，拽个茄子一炒，拽的肉末。对，我吃了。关键是啥？纯天然，纯天然无公害，没有没有打过一滴的药，对，也没有上过一滴的肥。对，但是大家就是说，好人说这个小药不然嘞，是不然嘞？不用说。对呀、啊，你咋就给这个非得叫证明？咋证明了？咋证明我是我了？你给我证明一下，你是你。有时候真是太难了，咋证明我是我的？咋证明不了？走，走，看着帮我整的。来烫烫。这是地油筋还是这个红花葱花？呀，感觉还不赖嘞。不老，嗯，好吃。不老是吧？我感觉也不老，你看看着都不老。嗯，那也不老。黄瓜长钻了，你看这个给长得给个白糖瓜，给个哈密瓜了。这也老了，像不像哈密瓜？你看，嗯、是吧？嗯，咋钻了这？嗯，可以。